好，我们现在认真来做一个真正我们想要开始做简报的时候，其实不见得会完全用它的什么范本里面内容，对不对？所以我们最重要的就是我刚刚讲的，要选好你的背景图跟什么跟颜色。我们从这边来，有没有看到一个信件？点一下，好，所以你就可以照这个动作。当然，其实如果说你觉得啊，我这样还不是很熟，我觉得这样还不 OK， 您可以先回到最外面这里，你看一下，它有一个那个，应该是在第一页吧？我记得你们进来官方教程的样子，它第一页就是如何制作它的那个什么，我记得，我看一下。怎么没有看到那一个？你们英文版进去应该第一个就是他教育的。没有，在这边好像没有看到英文版，简体版这边好像不是第一个。但是刚刚如果您安装的是那个国际版的那个，他第一个就是就告诉你怎么做哈。好，没有关系，我们就从新的空白项目开始，可以吗？老师平常用 PowerPoint 的时候，你都是选范本还是直接从新的开始？好，来，我们这样，事实上真的你可以导入 PPT 啦，只是真的没有很建议你这样做，因为你这样只是把 PowerPoint 拿到这里来而已，这样是就没有任何创新嘛，对不对？好，你看从这边进来，有没有看到有不同的呈现方法？所以先选一个所谓的版型，对不对？ Layout 版型，好，看你知道长这样会长这样长这样都可以。那么工程设置这个你点到的这里，他会告诉你这个设置指的就是你要多少张啊，多少的路径，好，多少的路径你可以自己选择，好，然后它的背景有没有背景的颜色都可以透过这边。假设我现在先选一个比较简单的，好，用这个，好，大概好十二张没关系，好，十二张，好，那我往下找一个你喜欢的背景，往下走，挑看看看有没有你喜欢的。好，假设你想用这个创建，有没有这样就有了？你的主结构你先看一下，这样有没有看到了？主结构进来了。可是这样只是背景，对不对？单纯的颜色。那如果你想要有不同的背景图片，请从上面这边。它有 3D 的，所谓的 3D 就是它在移动的过程，就是我们简报那个路径移动过程，你会发现背景的移动速度跟前景移动速度是有差距的，好，就是那个速度不一样，会让你产生一个所谓的空间感，好，空间感。那如果说你先不管它，你就直接什么背景图片也可以，你可以从这边直接找。那原则上了哈，它上面已经帮我们做好分类了。简单的风景的个人的线条的，有没有还有其他的？那你说可不可以自己找？可以，您也可以自己上网找。那么但是要注意一下，因为我们的背景我们在 Press 也好 Focus Guide 它是会轮一轮到，所以请你不能找解析度太低的，我会建议至少要300万像素以上，避免因为你轮一过多它就会产生马赛克，这会很明显，好，这会很明显，所以解析度千万不能太低，好，好，那您可以先从上面先找一个您觉得比较满意的，比如说，我觉得这个还不错，那我点到它，好，点到它，你看我们后面有没有马上就变了，对不对？当然它现在那个大图还在下载中了，但是没有关系，这边至少它等一下会出来，好，等一下会出来，好，所以你可以透过这个方式，这样就可以有一个什么新的开始，对不对？不会说我都只能用你的。那么再来我们往下看，你现在选好了我们刚刚讲的背景啊，就是那个主题以后，我们来这边内容怎么办？内容啊，你看我把往后退往后退，在这里，今天如果我想要放内容，比如说你看第一张它是放在这里，你看一下我们右手边，刚刚有用过这个布局的，对不对？这是一种方式，还有一个你会有点熟悉的地方在下面，它这个也叫布局，有没有？你有没有觉得有点熟悉？这样知道吗？如果你想要跟泡泡比较雷同的，你找这里也是 OK 啦。
好，所以或者你要找刚刚这个地方内容布局，哎，我觉得在这一页里面，我想要用这个方式呈现，你就先点一下，让它把它放进来，这样你有没有比较轻松一点？所以你选好，事实上我们不管在做哪一种简报，我们的一个最重要的还是内容。可是我们透过一个好的软体，我们让我们在制作的这个过程里面，可以更专注，花更多时间在做什么？把你内容呈现出来，好，把你内容做好，这才是最重要的。OK， 有没有？所以我们来看一下刚刚这个地方，我们这样子有没有选好背景？有没有加入适当的页框？对不对？那剩下的就是你可以把你刚刚那些多媒体啦、动画啦，是不是就可以放到里面去了？这个我就不用讲太多，啊，因为刚刚分享啊、怎么发布啦、是不是都有讲的？嗯，就是像这样子，好不好？给大家先试一下喽。